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技术养护节目《撸车师兄索纳塔翻新系列》。最近这台索纳塔在驾驶的过程中，我又发现了一个它的新问题，就是它的后轮这里，在过一些颠簸路段或者减速带的时候，会有非常明显的异响。结果我刚才把这个轮胎拆下来之后，发现了问题所在，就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转向节和它的这个后轮上支臂连接的这个胶套已经完全的破损了，所以导致这个转向节在这个上支臂的里面不停的剐蹭，都已经出现了严重的生锈情况，所以在轮胎颠簸的时候就会出现严重异响，这也是很多老哥悬挂异响的根本原因之一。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自己动手更换这个衬套。首先完成这项工作需要准备的工具还是一如既往的简单，分别是电动扳手、机轮扳手、C 型钳、套筒、铁刷子、锤子以及一个全新的转向节衬套。那么我们就开始吧。第一步，拆除这个后悬挂的上支臂，也就是这个 U 型臂。在这儿我就不再赘述了，因为在我们往期的很多节目里面，我们都展示过如何详细的去拆除这个悬挂的上支臂。各位有兴趣的老哥可以回头去看一下。但是这里我需要多说一句的就是，这个 U 臂拆下来之后，我现在已经把它洗干净了，但是我发现这个上面其实还是有两个衬套。按理来说，这个衬套损坏之后，上面的两个衬套的寿命也应该差不多了。但是经过我的仔细观察，我发现这上面两个衬套甚至跟新的一样，弹性和完整性都非常的好，而且甚至连一个裂纹都没有。这也是很多多连杆和双叉臂上支臂的一个衬套损坏情况，因为上面的这两个衬套是固定在车身上的，它只承受上下的一个作用力，而外面的这一个衬套它是要和这个转向节的上方固定的。那么它除了要承受上下的力之外，还需要承受这个转向节向前向后的这个横向拉力，所以转向节的这个衬套是非常容易损坏的。所以大家如果也要翻新悬挂的话，只更换这个转向节衬套就可以了。其实这个原厂的支臂上端的两个衬套是不容易坏的。首先更换胶套的逻辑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把这个损坏的衬套从这个转向节的这个洞里面把它挤出来，然后再把这个新的这个衬套给它再挤回到这个转向节的这个洞里面。所以我们就需要两个大小不同的这个套筒，大的这个套住这个转向节外侧的这个金属圈，小的这个顶住衬套的金属圈，然后再用这个 C 字钳把这个两个套筒给夹住，然后施加一个从右向左的力，就可以把这个里面的旧套筒给它顶出来。这里大家要注意，用这种方式拆除衬套，至少你需要找一个朋友来和你帮忙，我们需要4只手才能够把这个 C 型钳和两个衬套把它摆放在同一条受力的直线上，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如果你中间的这个挤压的力摆歪了，那么待会儿可能就导致这个衬套拆不下来。那么一定要把这个两个衬套和这个 C 型钳中间给摆直了，就像这个样子。然后可以选择使用机轮扳手或者是电动扳手来拧动这个 C 型钳中间的这一根轴，就可以施加一个从右向左的力来把这个旧的衬套给顶出来了。这里大家如果和我一样在使用这个电动扳手的话，那么千万要记住要使用点射的方式，不要妄图一下子就能够把那个衬套完全的给弄下来，要打一下观察一下，打一下观察一下，确保这个力一直是在一条直线上传递。因为你使用电动风炮的情况下，一旦顶歪了是真的非常麻烦，所以千万不要连续发射。 OK， 这样就把这个衬套完整的从这个转向节里面弄出来了。然后我们需要使用铁刷子来稍微的清理一下这个转向节套里面的这个锈渍，方便待会儿重新安装新的衬套。如果这个里面锈渍比较严重的话，大家也可以使用砂纸直接来打磨。我们这个因为只锈了一点，所以普通的铁刷子就能搞定。 OK， 就像这样。接下来就是来重新安装这个新的衬套。那么首先我们需要把这个新的衬套稍微垂一点到这个转向节的这个洞里面。垂的方法还是非常简单，还是使用这个套筒，就是和这个衬套外侧这个金属圈一样大的这个套筒，然后把它摁住，然后把这个衬套稍微的摆正到这个转向节的洞里面，就像这个样子。然后使用锤子轻轻的往里面敲一敲，让这个衬套先卡在这个圈里面，然后依然是使用这个套筒和这个 C 型钳，还是把它夹在中间，把它夹好之后，让它这个力的传递尽量是一条直线。 OK， 就像这样就可以了。接下来就要使用机轮扳手了，这里是不能使用这个电动扳手或者风炮的，因为如果使用电动扳手的话，它歪的太厉害，可能会导致这个衬套变形，那么这个衬套就废掉了，所以一定得使用手动的来。那么我们就用手动来慢慢的调整，这里要用另外一只手把这个 C 型钳给稳住，然后把这个衬套慢慢的往这个转向节里面挤。那么这里要注意，在把这个衬套往里面挤的时候，我们还是要随时观察一下这个衬套的位置是不是正的，因为按照常理来说，当你用力往里面挤的时候，这个衬套会自动的回正，因为这里本身是一个应力安装，然后转向节的材质是要比这个衬套的外圈的金属材质是要硬的，所以它会带着这个衬套到一个正确的一个安装位置上。目前这个状态，衬套就是已经完全回正的状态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使用风炮和电动扳手了，但是在换电动扳手之前，我还是把刚才衬套左侧的这个大的套筒给换上去了。
了，因为这个内侧橡胶衬套中间有一个凸出来的位置，所以就得换上这个大铁套筒，才能让这个衬套一次性到位。那么接下来还是使用风炮来点射操作就可以慢慢把这个新的衬套给它挤回到这个转向节的安装位置。注意还是和刚才一样，不要连续发射，以免出现问题。OK， 这样这整个新的衬套就重新安装回来这个转向节的里面，然后松开这个 C 型钳。OK， 这样全新的衬套就安装完毕了，还是比较简单的。自己动手如果要操作的话，切记需要找一个朋友来一起帮助你。但是这台车的后悬挂除了上面的这个衬套有问题之外，它下面中间的这根支臂，它上面有一个立人轴，这个立人轴应该也是坏掉了，所以目前这个转向节就非常的松旷，就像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下期节目就来继续更换这台车下支臂上的立人轴。有兴趣的老哥可以提前点个关注。如果你想要在这台车翻新好之后拥有它，那么请先一键3连，然后关注卢车师兄微信公众号，回复衬套更换即可获得本期节目的抽奖链接。本期节目除了会抽出1位幸运老哥获得神秘礼品之外，这位幸运老哥还会有机会和索纳塔翻新节目的所有幸运老哥一起参加最终的大抽奖，而最终的那位幸运老哥我会直接把这辆车过户送给他，所以关注我带走他。如果这个视频让你重新拥有紧致的悬挂体验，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知识，关注卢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